上的歌曲是 Season and the Sun， 这首歌代表的是主角对朋友和家人的祝福。青竹是热情活泼、感情融洽的一班，现在就由他们带来这一首歌曲，祝福大家家庭美满、友情坚固。欢迎序号二号青年鼓班进场。
班级是七年中班，一个活泼又可爱的班级。在展陈老师的带领下，他们既团结又有向心力。今天他们要演唱的歌曲是一首情歌，至于是哪一首歌曲，卖个关子，等一下你就知道了。让我们掌声欢迎七年中班为我们带来的表演，欢迎序号三号七年中班进场。What do you want to leave me? Because you are my friend. This is not a baseball girl. No, you're a man. I'm my heart. And I love you just the way you are. Thank you.
你觉得再好的歌是哪首歌呢？是能嗨爆全场的歌，还是能够让你哭一场的歌呢？接下来要表演的是青年纯班，带着活力与热情，来介绍他们认为最好的一首歌《Best or Ever》。欢迎序号四号青年纯班进场。欢迎序号四年四号青年纯班进场。你是否觉得每天上课心情苦闷呢？
你是否因为考试心情烦躁呢？又是否因为要比英语歌唱比赛而紧张呢？今天七年爱班要带来这首 Good Time， 祝福大家天天都拥有 Good Time。欢迎序号五号七年爱班进场。
放，活力十足，数不清的特色，就像数不尽的满天繁星，与七正一同仰望星空，数闪耀的星星吧。今天青年正班所要演唱的歌曲为 Counting Star， 欢迎序号六号青年正班进场。1, 2, 3, 4 Let it go.
今年的八就准备问题。七年校班以校园爱情为主题的歌曲 One Thing， 以活泼的舞蹈充分地展现出这首歌青春洋溢的气息。在表演中设计走下舞台，在观众面前表演，不但增加与观众的互动，更增加了表演的生动度哦。期待带给大家一个精彩的有趣表演，欢迎序号七号七年校班进场。You keep
友情是亲人最珍贵，也是每个人最不可或缺的。在遇到挫折、情绪低落时，身边总有好伙伴、好朋友存在。他们也许不是最好的、最能给安慰的，但是亲人伙伴却会在身旁陪伴彼此，用行动告诉你我，你可以依靠我。You can count on me。欢迎序号八号青年人班进场。3分55秒。
表演还蛮快结束的，我也好想冲上去表演哦。他要表演太好了，对啊，现在是中场休息时间。如果有想要上厕所的同学，现在可以去上厕所。然后现在是评审的评分时间，等一下会公布成绩。